各位，你看到这个作业了吗？你要解析它的话，你是得创建个对象，而这个对象得有个类，而这个类是不是应该有两个类？一个类是有一个 state， 有一个 code， 有一个 date 呀，而 date 应该是个集合，而这个集合呢，不对，这不是个集合，没加中括号，这是一个对象。然后这个对象里边是不是有这么多的属性，你又得写呀？好，很麻烦，怎么办呢？就跟我们要知道这个网站似的，各位，这个叫全选3w.bjson.com 啊，就是在线的 JSON 校验的一个工具啊。它呢有一个这个东西，看一眼啊，有一些比如说免费的 JSON 接口，看到这些了吗？有一些其他的一些，然后呢我10的时候我全试了一遍，全都不好用，就百度的给我用啊。你比如说百度的打开看一眼，哦，你不是啊，这儿呢，看到这个JSON字符串了吧？多吧，啊，那你说你想把它变成一个对象怎么变？你要一个解析肯定不行，当然这有个工具，对不对？叫 JSON， 叫什么呢 ？JSON 生成 Java 实体类，你把这个往这里一粘，好，甭搭理它，生成 Java bin， 哎，他告诉我有个 abstract， 哪儿呢？旧版本，来，生成实体类，好，你看啊，注意这边有包啊，它是不是给你一次性生成了？导包是不是给你生成了？那你要做的事情不就是复制粘贴嘛，对吧？那包括说，各位，我这边给大家写的这个，咱们试一下能不能封装啊？来，粘，生成实体类，得劲儿吧？啊，那当然了，各位，这个东西你是不是得自己复制啊？那我们说你还得打开网站，还得搜，还得这个那个的，麻烦怎么办？ idea 里面有一个插件，这个插件呢在你的设置里面有一个叫做 plugins， 看到了吗？ plugins 啊， plugins 里面有一个你可以搜索，在这儿，这个插件叫什么呢？叫 JSON Gosen 啊，它叫 Gosen for， 搜差不多就可以，有一个 Gosen format 的，看到了吗？两个，你要装的这个是名字短的，懂我这意思吗？装完以后它会让你重启，重启完以后就有了，但是呢听好了各位，不用你去找它，你不就想转换吗？很简单，你在实体类里面创建一个随随便便的类叫 A 就可以，然后在这里面你的右键会多一个东西叫 Gosen format， 哪儿去聊，这儿呢，注意啊，右键有一个 generate， 看到了吗？ alt 加 insert 就我们的快捷键啊，点一下，看到这个 Gosen format 了吗？好，嗯，我没动，能看到了不？喝死了一会儿，看到了吗？啊，右键 generate 这个啊，点有一个 Gosen format， 只要你装完之后它就会有，就会重启一下，然后点击它，它会让你往里边扔一个 JSON 字符串，比如说刚才在百度粘那个东西是不是非常多，对吧？来后退一下，找百度这个，来复制，甭搭理它啊，复制。然后你到 idea 里来，各位 idea 里边是有这个了，你往这里一粘，它有一个 format 按钮，看见了吗？格式化，是不是就一个对象一个对象了吗？然后你看好啊，点击 OK， 然后它会告诉你将来生成东西有这个属性对应的值类型还有名字，是吧？然后点 OK， 看到了吗？注释都给你加载了，哎，银啊是银魂，对，注释都给你加载了吧？注释不用要，你看它的属性，各位，就咱举个例子啊，这是它的属性，这是一个类的，啊，这是一个类的，然后你给它哗哗哗一顿复制啊，啊太多了啊，对吧？然后这下面是不是还有一个类？它会默认给你生成一个静态内部类，你要做的事情就是什么？把它复制出来，把这个代码一粘搞定。懂我这意思吧？
这是当你拿到一个阶层自由券，你要一个个抠的话太麻烦，怎么办？就得用插件了。那同样你还可以这样 JSON format， 然后我刚才不是有一个自己的吗，复制扔这里边 format 格式化一下，不就变成这样的吗？我说一下啊，这个东西就是我通过这个格式化出来的啊，然后点击 OK， 它不有提示这些东西吗？点击 OK， 你再看这边，看到了吗？能看懂这意思吗？是不是给你出纸袜了吗？就这个类，这不是啥牛逼的插件，牛逼的插件后边你框架啥的往后学你多了去了，这个东西就是给大家一个便利。因为我怕有同学我要不说的话，有同学晚上真在这自己死抠的话，第二天我回来说，哎呀不好意思兄弟，我忘了讲知识点，对吧？啊，所以呢就在这儿啊，然后作业也在这儿了，自己创建一张表，两个字段，是不是验证啊？对吧？编译 MVC 加 Ajax， OK， OK， 啊。